那盛放的花来自期盼的种子，你看那不可及未来的自己，就给我不信总会绕啊绕绕几千里外也望向归途，我却愿意去相信。相约六载见证成长，昨晚实力唱将周深惊艳亮相，第十五届咪音乐盛典咪咕会给大家带来太多的惊喜。从一开始以为只唱三首歌曲，到后来官宣节目单，周深惊喜上演四连唱，触不可及、和光同尘、望、光亮，本以为这已经是很大的惊喜了，没想到周深还在盛典中斩获了三项大奖，真是惊喜一波接着一波，让无数歌迷粉丝嗨翻天，无比幸福。再次恭喜周深荣获第十五届咪音乐盛典咪咕会三项荣誉，年度榜样歌手、年度舞台表现力歌手、光亮荣获年度十大金曲，这三项奖项分量极重。本届咪咕会的整体阵容也是相当能打，再次聚集了华语乐坛的顶级阵容，一名歌手能够受邀参加盛典本身就是一种实力的象征，因为历届能够参加的歌手都是实打实的华语顶流，而不是单纯的流量歌手。今年周深是第一次参加，而且还拿下了三大重量级奖项。来咪咕会对不对？对。怎么样感觉？很酷，因为我之前我还有来咪咕会现场，在下面看过这个盛典啊。突然卡弹了，是吧？周深的实力又增加了不少。对周深，依然还是那句，你永远可以相信周深的舞台，而且只要有周深的舞台，就不可能没有热搜。周深四首连唱都登上热搜榜。昨晚的周深舞台上的他多了一点点成熟的魅力，后台还是温暖可人。是啊，周深荣获三项大奖，开心不已。同样开心的还有700多万粉丝和众多的网友歌迷。看得出来，舞台上的周深抑制不住激动的心情，很开心的发表获奖感言。周深说，很开心可以来到第十五届音乐盛典咪咕会，很荣幸能够获得年度榜样歌手、年度舞台表现力歌手和年度十大金曲的荣誉。谢谢所有喜欢我的人和听过我的人，我们一起去奔赴自己的热爱吧，是一件非常幸运和幸福的事情，我们彼此都可以给对方带来力量，我会继续加油的，努力成为你们的骄傲。咱们的音乐盛典，我猜这应该意味着我的声音有被更多人听到吧。我觉得作为歌手来说是非常非常开心的，然后我也会继续努力唱更多的歌，希望能够被更多人听到，然后谢谢我的声迷，谢谢大家，我会努力成为你们的骄傲的，谢谢声迷啊，众多的声迷啊。声迷看着星光熠熠的周深，激动得不得了，眼睛里闪着泪花，能不激动吗？很多声迷与周深风雨同舟，深情不移，相约六载不离不弃，见证共同成长。有声迷说，载着气球陪你兜风，听遍周深所有的歌声，看遍所有闪耀的舞台和星空。相约六载，见证成长，最受欢迎男歌手周深荣获盛典咪咕会三大奖项。周深的歌声真的太好听了，那必须的，这与周深的辛勤努力是分不开的。见的大家来自高山的不语，光同行，跌跌撞撞的摸索。周深演绎和光同尘，优美的旋律，满满的能量，一如既往的好听，一如既往的稳重。太喜欢周深柔情歌声中刻画出的优美细腻的情感了，又是被周深的舞台魅力和美妙歌声牢牢吸引的一天，实至名归的宝藏歌手，人间天籁。一束光，一支麦克风，和光同尘，让人再次陷入周深的声音魅力中，一声一句都卡点，让人听得特别舒适。不为盛名而来，不为低谷而去，相约六载，见证共同成长。
恭喜周深年度榜样歌手、年度舞台表现力歌手光亮荣获年度十大金曲，实至名归。是治愈，是感动，自称平平无奇的大男孩却能惊艳全场。因热爱而相聚，幸运有你的音乐来相伴，在舞台尽情发光吧。